常念心经的好处一定要知道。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简称心经，是佛教大乘教典中一部文字最短少、诠释佛理最深奥微妙的经典，仅以260个字浓缩了600卷大般若经的要义，摄尽了世尊讲经佛法的大智慧精华，即阐明宇宙人生缘起性空的原理，同时显示般若真空妙理的体用与功能，实是般若的核心，佛法的心要。一个人常常行衰运，必定心神恍惚，心经可以摄住一个人的心神，转而行好运。心经是正极灵能正能量的经文，可以将不及阴邪负能量的东西驱去。念诵般若心经可以使人行运甚至致富，其原因可以从消极及积极两方面来分析。从消极一方先谈，心经可以使你行运致富，最直接的是能令你心中富有。无论你家财千万还是贫无力追，都必须追求心中富有。一个人心中富有，才真正拥有快乐。在佛教的角度而言，一个人能拥有心中富有，开心快乐，也就是佛了。心经的宇宙观能令你通过背诵慢慢感染到宇宙就是我，我便是宇宙的智慧，万物皆在我的宇宙之内，世界的财宝皆在我的口袋之中，自己要不要拿来用，决定于自己。因为自己追求心中富有，是精神世界的满足，因此有没有钱并不是最最重要的事。心中富有就是一切，心灵贫乏者虽富犹贫。这是许多认真背诵心经的人所领略到的道理，更积极的人领悟获益更深。一个人开始修炼心经之后，会有一种胸襟开阔的思想。所谓有容乃大，无欲则刚，一个人能容人容物，才可以做大事业。这种容人观乃来自心经的修持，因为一个人心胸一开，必然会有一种慈悲博爱的精神，一定人缘好，就算自己不想做大生意，也会被环境及良好的人际关系牵成做大，因为每个职员都乐意为你工作，每一间公司都觉得与你合作最快乐，最值得信赖，自然兴旺致富，享受功成名就与大福气。因此心经一修之后，人的世界观就会改变，运气也自然会好转。根据一些痛修的经验，心经可以帮你相当大的忙。你可以三遍心经、21遍心咒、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娑婆诃，反复的祈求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帮你达成你心中好的愿望。一般而言，观世音菩萨绝对会闻声救苦，帮你达成你的善愿，关键就在看你肯不肯念，用不用心念，把心经真正念入你的内心深深处，解开你宿世至今的心有千千结，解开福至福至心灵，不用怀疑。
再来你要注意的是，你是念心经，不是首先要去理解其中的深奥意思的，就是说什么都不管念，用心念就是了。念的程序是这样的，口念和心念都无所谓，不用执着。从头到尾念第一遍，从头到尾念第二遍，从头到尾念第三遍，再念心经心咒21遍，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再念祈求文，弟子 Triple O 诚心祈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和诸护法金刚帮弟子 Triple O 达成你的良好愿望。再念感谢文，弟子 Triple O 诚心感谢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和诸护法金刚。附心经全文非常的短，三分钟就可以念一遍。三分钟就可以念一遍。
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智亦无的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梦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等等咒，能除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智亦无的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梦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的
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等等咒，能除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智亦无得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梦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等等咒，能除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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